今天来试一位观众教我的喝法，用浸泡的，而且我觉得搅这个过程很疗愈，超疗愈的，很像自己在做巧克力蛋糕的感觉，而且好香啊！倒过来。喝看看，好香！很好喝，好舒服啊！看，算了，用手啊，看来我的手手。乖。对不起，你不要害怕，你不要害怕。这个没有毛，我才敢拿。哎呦啊！你现在又不走了 ，OK。收拾完毕了，今天是我在日本的第10天，然后在这个营区休息了2天，然后换了不同的位置扎营，真的很舒服，我觉得这里很推荐来。但是如果是假日6日，你是一个人露营的话，就不太推荐，因为它里面的营区其实都离得很近，所以会听到旁边的声音。但如果是平日来，就可以感受到这样子的宁静，所以我觉得这边是很不错的，设施什么应有尽有，然后周围也有很多健行的步道可以去散步，所以其实如果你说撇除睡觉，就算很多人，你去其他旁边的地方走一走，也是可以远离人群的，得到一个很宁静的假期。所以这边 Green Park 我觉得很推荐。好啦，那我今天就会跨过琵琶湖的最北边，然后正式要往西边前进，所以今天会骑得远一点点，毕竟休息了2天，体力满满的，所以大概会骑30几到40公里左右，就先赶到对面去，因为我花了太多时间了，已经第10天了，我才骑一半耶。好啦，那就出发吧。先去丢垃圾，这边的瓶盖要把它当成一般垃圾。好，出发！正式跟这里拜拜，谢谢照顾。啊，早上有听到敲钟的声音，好像就是这里早上6点的时候。哇，超级美的！我刚刚其实走错路了，所以才现在弯进这边。所有的走错路都是最好的遇见。看旁边，我单纯觉得这个路牌很低，很可爱。在它的节奏渐渐的变慢，连跳的旋律在耳边。接下来这一段就要无脑放空时了。小路多漫长，两轮的流浪转弯就看到风光。木楼烈日透过夜风闪烁，微风在耳边温柔的诉说，不急着赶路，享受这片刻，双脚的节奏随着风轻轻和，大自然在对我微笑，张开双手拥抱着美妙，夕阳把影子拉得好长好长。
で満ちてゆく还好这里有单车道可以走，刚刚整个被快吹倒，风超大。走在车道上，不然真的危险。哎呦喂，车没风，赶快加速！快到了，快到了，才6公里。哦，刚刚隧道也是大逆风加爬坡，大逆风加爬坡，又黑漆漆的。哦，还好是这台大蛇。爬坡已经不太那么累了。我现在搞不懂我要怎么过这个马路因为它没有斑马线啊。下面找到了，这里有路吧？我想说怎么可能这里没有人可以走的路？这里有一个涵洞吧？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哦，我刚差点硬要过那个马路，太好了。那我要走哪一边才对？这里。突然好想吃哦，吃一个麦当劳啊！日本麦当劳很好吃。吃一个麦当劳，吃一个麦当劳，看有什么特别的汉堡。这里有停脚踏车的地方。对，这个麦当劳还可以充电，太好了。手机刚好快没电。哇哦！哇！要骑这边因为这里有蓝色的线，然后这边没有。看一下地图，走这边比较漂亮，可以穿过他们的小镇，因为都是会接回303国道上，所以就绕远路。哇，今天起风了，稍微侧风，但是这次没有赶行程，就觉得没关系。哦，好，接下来这一段要与大车同行了，感觉很久没有骑在跟车道并行了，有一点不习惯。哦，居然有人一起耶，我要骑在他们的后面。然后小朋友，好厉害哦！こんにちは，哇，好厉害哦！他们也是去露营了，哦。好厉害哦！那我要加入他们，我跟他们用一样的包包哎，太厉害了，这小朋友。
如果带走这条是超捷径，但是要爬坡，刚好这阵子都没有爬坡，练习一下。因为之后去西边，我想要去一些山里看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刚好当暖身，不然会退步。哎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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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从小路爬坡比较没压力，因为走303国道也是要爬坡，还要跟大卡车一起。还好这个路况都还不错。哎咻哎咻，哇，前面也太陡了吧！前面应该不行了。哎呦，哇！爬坡中休息一下，这一段长下坡，舒服，而且有车道，真的很安心啊，舒服。我全身都是汗，骑到超热的。柳暗花明又一村。我要去那个奥皮爬湖 （Baku Wai），快到了，快到了，剩下2.7公里。不知道是不是最后一段会有一点点山路，因为我看评论说有一点陡之类的。这个小镇好漂亮，古色古香耶，好像掉进时光隧道里哦。这会让我想到小丸子他们的家，琵琶湖的最北端、最上面的位置。哇，这里好安静哦，好漂亮。但这里车道比较小，但是车子也好像不多，好漂亮哦。哇，这里很原始，离湖超近，掉下去就是掉到湖里了。快到了，快到了，300公尺，到了这个路口处。好，爬坡吧，同学们。哇，这个树也太美了吧！所以说，平时有训练真的有差。上次去玩30奇迹后，现在这种比较破碎的路都难不倒我了。但是它的柜台在哪？哇，很多小木屋哎！啊，前面那台白车是刚刚那个人。一泊でよかったですか？嗨，はい。交朋友。6这一区都是我的耶。你要抓东西啊，狮子王，好可爱哟、哦！佩克酱，你在干嘛？真辛苦。
个风声、树声。哇，这个树叶都是新的绿色的枝芽，哇，够目睭。よいしょ。这样子。水电的家已经 setting 好了，然后我现在要骑脚踏车去附近的 Seven 买东西，但是这个附近呢，单趟要7.5公里，有一点点远，但是没办法，这附近什么东西都没有。但我很喜欢这个地方，然后今天买了一篮的木头，然后它都已经裁的大小差不多，所以赶快去 Seven 买东西回来，赶快享受焚火快乐。这个森林好棒哦！然后我尽量把车子弄轻了，所以待会就是速速的骑。好，出发！煮晚餐。小香肠好了，先来干杯。买了一个 Super Dry 新口的生ビール，限定。我又被限定这个字眼给迷惑了。干杯！骑了14公里，就为了买这一顿，太值得了。哇，好吃，好看，火不能灭。大火往前。现在吃乌龙面。哇！哇！
嗯。奇怪的照片，然后才发现这件事情。对，那妈妈一定超自责的。我的律师说，他觉得妈妈其实是不知道怎么办，但他其实应该多多少少都有感觉到不对，可是他现在没有。7的白酒，不知道好不好喝。一瓶880日币，还不便宜哦。哦，还不错。cheese， 试看看。哇，这配白酒刚好。